对话一：职场中的职业规划讨论。背景：小李是一家科技公司的产品经理，他与部门总监王总讨论未来的职业发展方向。王总，感谢您抽出时间和我谈今年的工作表现。我想借这个机会聊聊我的职业规划。很好，小李，你今年的项目表现很突出，有什么具体的想法吗？我目前很喜欢产品经理的角色，但长远来看，我想往战略方向发展，比如产品总监或者跨部门的业务负责人。您觉得我需要哪些方面的提升？战略方向是个不错的选择。你现在的产品设计和用户洞察能力很强，但战略层面需要更全面的视角，比如市场趋势分析、跨团队协作，甚至财务知识。你可以考虑参加一些高管培训，或者主动参与公司的战略项目。明白了。我之前参与过一个跨部门项目，确实感觉自己的全局观还不够。另外，公司有推荐的培训课程吗？我们有合作的管理学院，专门为中高层开设课程。我建议你先从数据驱动决策的课程开始，同时多和市场部的同事交流，了解行业动态。好的，我会尽快制定学习计划。另一个问题是，我发现自己在高强度工作下，时间管理还有些不足。你有什么建议？时间管理是个常见挑战。我的经验是，学会优先排序，聚焦高价值的任务。另外，试试用工具，比如时间日志，分析你的时间分配是否合理。谢谢王总，您的指导让我方向更清晰了。我会马上行动起来。对话二：关于环保的社区讨论。背景：张华和邻居刘阿姨在社区活动中心讨论垃圾分类和环保问题。刘阿姨，刚才的讲座讲得挺有意思，尤其是垃圾分类对环境的影响。您平时是怎么处理家里的垃圾的？我们家现在严格按规定分4类：可回收、厨余、有害和其他。刚开始觉得麻烦，后来习惯了，觉得挺有意义。你家呢？我们也分得很认真，不过有时候会遇到困惑，比如塑料袋到底算可回收还是其他垃圾？哈哈，这个我也纠结过。后来查了资料，干净的塑料袋可以算可回收，但沾了油污的就得扔到其他垃圾里。社区还得加强宣传，不然很多人不清楚。对，宣传很重要。我觉得除了垃圾分类，社区还可以推节能减排，比如鼓励大家用公共交通或共享单车。好主意。不过有些居民觉得不方便，比如我家老头子总说骑共享单车太麻烦，还是开车快。可以理解，也许社区可以组织些活动，比如低碳出行挑战，设点小奖励，激励大家参与。这个点子不错，回头我跟居委会提一提。年轻人脑子就是活。对话三：在线教育的利弊。背景：大学宿舍里，小王和室友小黎讨论在线教育的优缺点。小李，这门网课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在线学习挺方便，但总觉得少了点课堂的氛围。对，方便是最大的优点。像咱们这种课，随时可以回看录播，
适合自己的节奏。不过互动确实少，老师提问的时候，我都不好意思开麦。我也是，而且盯着屏幕时间长了，眼睛特别累。你有没有什么好办法？我试过用蓝光眼镜，还每隔40分钟休息一下，效果还行。对了，你觉得网课的教学质量怎么样？看课程吧，有的老师讲得特别生动，还会用互动工具，但有的就是念 PPT，跟自学差不多。你觉得在线教育会不会完全取代传统课堂？应该不会，像实验课、体育课这种，线上没法替代。而且，校园生活那种社交氛围，网课也给不了。有道理。不过我听说有些偏远地区的学生靠网课学到了好资源，这点挺棒的。资源共享是网课的大优势，但得解决网络不稳定和设备不足的问题，不然还是不公平。对，技术得跟上。你下学期报网课吗？看情况吧，选课前得先看看评价，挑个靠谱的。对话4：人工智能的社会影响。背景：下课后，学生小张和李老师讨论人工智能对就业的影响。李老师，今天的课提到人工智能对就业的冲击，我有点担心未来找工作会不会更难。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。人工智能确实在取代一些重复性工作，比如数据录入、简单客服等，但它也创造了新机会，比如 AI 算法工程师、数据分析师。你怎么看？我明白新机会很多，但感觉竞争也更激烈了。像我学市场营销的，会不会被 AI 取代？市场营销需要创造力和人际沟通，这些是 AI 暂时难以完全取代的。不过 AI 可以帮你更精准地分析消费者行为，你得学会利用这些工具。那我是不是应该多学点编程或数据分析？不一定非要学编程，但了解数据分析的基础会很有帮助。明白了。另外，我听说有些公司用 AI 筛选简历，会不会漏掉优秀的人才？确实有这种风险。AI 筛选主要看关键词匹配，所以写简历时要针对岗位优化关键词，同时突出你的独特优势。谢谢李老师，我得回去好好改改简历了。对话5：家庭教育观念的代际差异。背景：晚饭后，小赵和妈妈在家里客厅讨论孩子的教育问题。妈妈，您觉得现在的孩子应该怎么教育？我看很多家长都给孩子报各种补习班。现在的家长太焦虑了。我们那会儿，你爸妈工作忙，你不也自己长大了？兴趣最重要，逼孩子学太多，反而适得其反。我也觉得兴趣重要，但现在竞争这么激烈，您小时候有特长班吗？哪有？我们小时候能吃饱就不错了，哪有钱学钢琴、画画？不过，我觉得你小时候学书法挺好的，培养了耐心。对，书法我现在还喜欢。可我朋友的孩子才5岁，已经学英语、数学了，我有点动摇，要不要也给我家孩子报班5岁就学这么多，孩子得有玩的时间啊。学东西可以，但得看孩子喜不喜欢。你可以带他去体验不同的活动，找到他真正感兴趣的。有道理。我还担心过度保护孩子，
会不会让他缺乏独立性？这点你得狠下心，让他自己试错，比如做家务，自己收拾书包，慢慢就独立了。妈妈，您说的太对了，我得跟孩子爸商量一下。对话6：心理健康的关注。背景：咨询室里，小陈和心理咨询师张老师讨论工作压力和心理健康。张老师，我最近工作压力特别大，晚上老是睡不好，感觉整个人都很焦虑。谢谢你愿意分享，能具体说说是什么让你感到压力大吗？主要是工作任务多，领导要求高，我总担心做不好。最近还加班频繁，感觉没时间放松。听起来你的负担确实不轻。你有试过什么方法来缓解压力吗？有时候会看电影或者跑步，感觉暂时能放松，但过不了多久又焦虑了。我是不是应该换个工作？换工作可能是一种选择，但我们先试试从调整生活方式开始。比如，你可以尝试冥想或者深呼吸练习，每天10分钟，帮你平静情绪。冥想，我听说过，但不知道怎么开始。有什么简单的入门方法吗？当然有，你可以下载一些冥想教程，跟着引导做，或者找个安静的地方，专注呼吸5分钟，慢慢延长时间。另外，设定工作和生活的边界也很重要，比如下班后不回工作消息。有道理，我试试看。对了，心理咨询会不会让人觉得我有问题？一点也不会。关注心理健康就像体检一样，是对自己负责的表现。随时需要，我都在这儿支持你。对话7：城市化与乡村发展的平衡。背景：乡村田间，小林和村干部老张讨论城市化对乡村的影响。老张，这几年村里变化真大，新修的路这么宽，游客也多了。城市化对咱们村影响挺大的吧？可不是，路修好了，村里的农产品卖得更远，年轻人也愿意回来创业。不过问题也不少。比如呢？我看村里挺热闹的啊。热闹是热闹，但土地开发多了，原来的田地少了，有些老手艺也快没人学了。城市化不能光顾着赚钱，得保住根。对，像咱们村的传统织布，我小时候还见过，现在几乎没人做了。有没有什么办法既发展又保护？我们在试，村里开了民宿，游客可以学织布、做陶艺，挺受欢迎。还跟学校合作，让学生来体验传统文化。这主意好。不过，年轻人还是往城里跑，村里留不住人怎么办？这得靠政策支持，比如给创业补贴，或者改善医疗、教育条件。说到底，乡村得有吸引力。城市和乡村得平衡发展，不然差距太大也不好。对话8：关于旅游业的可持续发展。背景：小杨和导游老张讨论旅游对当地经济和环境的影响。老张，这个景区人气这么旺，对当地经济肯定帮助很大吧？那是，旅游业带动了餐饮、住宿、交通，很多人靠这个吃饭。不过，游客太多也给环境带来压力。比如呢？
我看景区挺干净的啊。表面干净，但垃圾处理是个大问题。还有些游客乱扔垃圾，踩踏草坪，生态恢复需要时间。那景区有什么措施保护环境吗？有的，比如限制每日游客量，推广电子票，减少纸张浪费，还有志愿者巡逻，提醒游客保护环境。这些措施挺好。我觉得游客也得提高素质，比如自带水杯，少用一次性塑料。是的，其实很多外国游客已经开始这样做，我们也得跟上，推广可持续旅游。旅游不光是看风景，还得尊重当地文化和环境。如果您看到这里，我想对您说，谢谢您，请您点赞、分享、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们下次再见。